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！今天是2021年1月27日。前一段时间，大家纷纷议论这个马云。马云不就在这个上海金融峰会嘛，发表了一篇宏论，其中谈到就是用管理火车站的办法管理废气厂啊，瞧不起这个共产党领导干部，后来招致了灾难啊。那么现在有一个人出来管火车站，也很有意思，也就是今天新华社和人民日报报道的啊，这个国务院副总理刘鹤啊，这个到这个春运工作第一线呢，也就到火车站来了，来这个进行视察调研呢，这个比比划划的啊，也就在27号的下午，那么国务院副总理刘鹤。啊，政治局委员以这两个身份来了北京检查春运工作，给大家看看网上的截图啊。就这篇文章啊，那么不要小看这件工作。你想，以前习近平非常重用刘鹤，刘鹤动不动就是抓大事儿，一个是中美贸易战啊，还有这个疫苗的生产，中小企业。什么民营企业啊？可以这样讲吧，刘鹤无所不作呀。当时搞得真是兴师动众的，好像马上就能接掌这个总理、国务院总理啊这个大权了。甚至习近平见到这个美国国家安全顾问，还讲这就是刘鹤，他对我非常重要，好像他是个人物似的。但是最后中美贸易战打到什么地步，大家都看到了，搞到今天这个地步，就不可收拾的地步。中美现在成了敌人了啊！这个蓬佩奥在下去之前、卸任之前，把中国列为这个种族灭绝的罪行啊！你想，这个难怪就是拜登到现在为止电话也不给习近平打，怎么打呢？习近平这些小兄弟们真不给他争气啊！刘鹤就是一个典型啊，由于他干什么不像什么，这个国家搞得是一塌糊涂。你看他干这些领域的，你说中美贸易战，像这个川普两个谈贸易的时候啊，蹦出两句英文，结果英文的数字都搞错了，所以说根本不行。那么由于这工作做的实在是太差，而且也不讲礼节、不讲礼貌，上一次在那个这个卫星啊，北斗1号的会场上公开的羞辱这个李克强。两人搞得矛盾表面化了啊，所以李克强也很生气啊。我估计受到舆论的压力太大了，习近平没有办法。你看那个现在国务院一开会，那个名单排列那是很讲究的，都排到这个孙春兰后边、胡春华后边，就刘鹤、韩正后边了。那么当然这一次也就顺理成章了。既然你是个大，太笨了，做什么不像，这样吧。让你去管管火车站嘛，就像这个马云讲的啊，管理火车站你可以是很粗放的这个地能的，让你管火车站。所以呢，这个副总理刘鹤就来到了这火车站了，谈什么呢？谈党中央、国务院高度重视春运工作啊。好在这个报道当中，一次没提习近平，还不错啊，谢谢刘鹤。这肚里可能也憋一股气，这个你说随便到火车站来视察，这不证明自己没有能力吗？好事都是给别人了，对不对？你看这个李克强现在开的会，胡春华开的会啊，就汪洋开的会，栗战书开的会，孙春兰各有所长啊。唯有这个刘鹤，现在用过去那么重视，现在变成到火车站来视察。到火车站去讲什么呢？说是这个要加强运输组织和服务保障工作，确保人民群众健康、安全、平稳、有序出行，畅通交通物流，确保民生商品和重要物资运输供应等等。所以，这对这个李贺来讲，刘贺来讲也是一件新鲜事儿了啊！以前你看开会都是重要会议，哪能见？叫刘鹤干这个，结果这一次刘鹤也不得不放下身段了啊！先后来到了京平高速，
北务服务区首都机场北京朝阳站，听取交通部、北京市政府及铁路、民航等有关单位春运工作情况的这个汇报了。你想，这些听取他汇报的人，那肯定了哈，被他这个视察这些人肯定心想，你这会儿可真是就像马云讲的哈，降低了一个档次啊。人都是由这个管火车站升成管飞机场的水平，你是倒回去啊，管管火车站的。但是刘鹤这一次出来，应该讲，他所面对这个形势确实比较严峻的，因为现在正是这个防疫工作就非常严峻的时刻，二次反弹非常严重啊！我看网络消息，全国各个城市都有这个新型冠状病毒啊，只不过官媒在掩盖事实，这个缩小这个范围，明明是数字很多，但是给它缩小一点，缩水一些啊，把情况讲的这个不那么麻烦，不那么严重啊，以便彰显这个在伟大领袖习近平领导下，这个冠状病毒治理要比美国、比加拿大、比世界到处都要好啊，就为了这个面子，实际上很严重啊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你想又赶上春节了，虽然现在是强调什么就地过春节。过春节，但是毕竟每逢佳节倍思亲，很多人都还乡，人员流动加大了，那自然而然防疫就特别重要。那么他在这个视察当中就讲到了，说是要严格执行春运疫情防控标准，强化人物环境同防，坚持分级分类应对，区分高中低风险地区，严格控制及各类交通运输工具载客率，这个等等啊。那么这篇文章当中，这个也很有意思啊，没有提，蔡奇去不去陪同，这属于蔡奇的范围之内啊。实际上，蔡奇去看看就行了。问题是，蔡奇也是个大，也是一个很低能的官员。你看他到了北京，习近平给他一个竹竿三级跳啊，不是中央委员，也不是候补中央委员，一下当成政治局委员了，还北京市委书记。那不就是因为他当国安委主任的时候不顾一国两制，破坏一国两制啊，在香港下令抓人，搞了铜锣湾事件，抓了那么多的人啊，搞得人心惶惶，后来引起了反送中运动。反送中运动又搞成了，导致了有这个台湾的和美国的进一步的这个走近啊，等等都连着呢。这个你想，如果没有反送中运动，那九合一选举那个形势非常有利于韩国瑜，不利于蔡英文，对不对？但是习近平他竟然把这个看成是成绩，给他升官了，当北京市委书记。他干了以后，你想驱逐低端人口，得罪了一大批人，后来又是新发地疫情爆发，现在又顺义县顺义又爆发。你想现在这个刘鹤来这个火车站，为什么他不派这个蔡奇来就算了吧，没有，就说明什么？说明习近平，你看他纵容这些人，除了上海的李强还可以之外，应勇在湖北还可以之外，这些人都不行，包括陈明儿，你看他肃清波王余毒，肃来肃去，你说他哪一条能这个老百姓评价比这个薄熙来高？重庆老百姓还是怀念这个薄熙来，是不是啊？这也是事实。这个总之，习近平纵容这些人，包括刘鹤在内啊，确实是低能而这个可以这样讲吧，就是这个笨拙哈，做什么事都不行啊。所以刘鹤的地位，通过今天这个视察，本人认为啊，他已经降低了很多呀。或许这个习近平他们准备在下一轮跟美国的贸易谈判当中，未必再纵容刘鹤了。这当然还有待于进一步观察哈。如果他让这个胡春华去，我相信肯定比刘鹤这个强得多啊。关键看习近平这个到底怎么想的，因为现在一切的事儿，中央政治局也都是习近平在说了算。你包括刘鹤到这个北京检查这个春运工作，那也不是仅仅是李克强的指示，一定是习近平的意见啊。既然你各方面都做得不好，李克强对你有意见，这样吧，你就去看看火车站这事，好好整一整，别春节期间再出现交通方面的问题啊，疫情在加重啊，
这个影响了现在目前的形势啊。那么今天的海外奇谈节目到此结束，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，谢谢，再见。